欢迎，好不好？欢迎，咱的贵牧师来。今日真欢喜。我会记一古早的迄落做富强教会细经，我今日来差不多未认真啦吼。咱教会发展到遮尔大，使真通感谢上帝。玉山的新学院迄个院长吼，话你真趣味啦。伊来新学院考试的时，我去盐埕教会讲道，讲道了，然后几个月后，伊搁去盐埕，我那去讲道，搭咧问吴典林牧师啦，郭牧师还有伫咧无？伊大概讲，大概我早去啦吼。哎呀，我招好9年23年厝，将月20出世的所以真已经动进入90岁啦吼。伊去阮兜，典林牧师就招去阮兜，去甲我看。伊在咧讲因遐，伊做院长了，青不接，欠旧约的老师，讲要爱我搁去遐教册。我想讲，玉山太远咧吼。我想讲，因为我的负责人，迄个骨质松去，所以呢，行动较无方便，依赖性较大。我想讲推互伊，讲无你问牧师娘吼，伊一定我摇讲一定会讲毋的哩吼。伊煞甲印好了。所以我随去玉山吼，搁伫遐教册安尼。我去甲因讲啦，阮退休了后就无学生啊，对毋对？所以教授啥的，迄拢毋免讲啊，变做废物利用尔啦吼。所以伫遐，先段。这呀，所以我伫遐教册。即摆着搁用北京语，因为我拢用台湾来讲的。当时我讲袂出来，就甲因问讲这北京语、台湾话安尼讲，北京语要安尼讲，好佳哉，我拢会。我伫玉山的时，想到一项代志，迄个玉山因有宿舍互我，我住伫遐一礼拜去一过，拜礼补去，拜二会使去3堂，搁过了有搭坐车转来。即礼拜去，迄外口的岛先去，后礼拜来，搁甲讲无涂沙。我感觉这是一个足清气的所在。搁一项玉山有无？玉山是台湾上悬的。我要来遮讲道的时，我就遮咧想，玉山上悬的所在来，玉山有水无？玉山有水无？拢无。伊迄渐渐就拢写落来。互我领悟一项真要紧的代志，就是啥物？人伫上悬的所在，爬去上悬的所在，就要安怎？亲像玉山，将好势拢安怎？拢放互人，拼空家己。所以我今仔日用这个耶稣出世的题目啦，讲伫至悬的所在，荣光归于上帝，地上和平归伫伊所欢喜的人的中间。至悬的所在，荣光归于上帝，先怎他会安尼？先怎耶稣来世间，大家遮尔那欢喜？咱的圣经若对第1节开始，就是讲安怎？阿古斯都做总督的时，阿古斯都就是罗马帝国上安怎？做和平的人君啦，和平的人君就是伊出名的，就是互世界太平就对。总是耶稣来世间，就是伫遮咧报咱知影。
真正的和平的人君，毋是罗马皇帝，罗马皇帝了啊！今仔日咱的耶稣主要伫咱的中间，伫做咱要伫做见证，伫见证，对伊的脚步在行。啊，最后这句话，至悬的所在，荣光归伫上帝，地上和平归伫伊所欢喜的人的中间。啊，这到底有什么意思？咱拢会记住，旧约上伟大的领导、上伟大的人，什么人？叫看卖咧，摩西对。我咧教创世教出来求其的时，常常甲因问摩西是什么顶号的人？逐个咧，有诶就讲民族的救星。迄落说，足伟大就对啦。总是咱会记住咯。摩西伫世间上大上悬的名，就是啥？什么叫34章？迄个所在讲安怎？耶和华的罗卜，我的罗卜摩西。所以我咧教册时，第一咧问讲，伊是足伟大的人，安怎讲拢毋对。用咱的头壳在想、在看，像咱即嘛有中山路、中正路有无？嘛有迄落做啥？国父的纪念馆，什么花啊？你去以色列，那无摩西路，嘛无摩西纪念馆，耶和华的罗卜，耶和华的罗卜最后安怎死？死去了后，耶和华安怎该埋葬？到今仔日无人知影摩西葬伫什么所在。所以，这咱来用台湾人来想，摩西一世人落落，这有够衰，袂当进入迦南地，岂有此理？咱嘛为着，可能咱会为着摩西抗议上帝嘛，无得确，总是摩西无完全，因为遮上帝受气，伊袂使来有以色列。有摩西，才有以色列民族；有耶稣，才有基督徒，才有教会。耶稣来世间，佫进一步，腓立比2章迄个所在讲，伊毋领做人，佫做啥？做萝卜，佫最后上关键、上要紧的，这就是咱咧讲的 Mission Impossible。无可能的使命啦，就是安怎顺服到伫死，顺服到伫死。耶稣赢过摩西，就是这款的信息，这是毋是咱顶该懊恼感谢上帝？所以天顶荣光归于上帝，就是咧欢喜，就是咧欢喜这点。所以做耶稣的学生，亲像阮做牧师，嘛爱学呢。总是我无法度，我学袂来，我做袂到。人是对悬对低爬起你悬，对不对？无你咧读册读啥册啊？直直爬啊！读博士什么花啊？等等安尼。阮跟对耶稣的人，就爱安怎对悬落低？摩西伫王宫，伊若无对王宫落来，甲百姓任百姓做伊的啥？做伊的兄弟，任奴才做伊的兄弟。今仔日无摩西，嘛无以色列民族，共款的，所以我常常甲学生讲，牧师不是人干的啦，牧师不是牧师，毋是人咧做的啦。遮就知影，最近我的学生啊，我正若拄着学生，常常会甲因问啦，
啊，你有互赶灭啦，会互赶走灭啦，因为听见足济拢伫赶牧师，伫赶牧师。啊，当然牧师边端，互人赶，迄应该总是有牧师认真要做，招长老做伙做，啊，总是安怎？长老无要插伊，凉凉啊死，啊，所以这个牧师安怎？前到咱即间教会拢咧讲是牧师诶，赶牧师诶，这个牧师讲安怎？我无要甲恁踮遮饿，我要出来来别位会当做工诶所在，我当要做，所以伊请示。这就是今仔日好诶牧者诶代表啦吼。啊，搁来地上和平归伫伊所欢喜诶人，耶稣来世间，耶稣来世间，有诶人欢迎，有诶人无欢迎，啊，总是咱若咧看圣经诶时呢，耶稣来世间，啊，和平是啥物意思？咱拢讲平安无事，就是和平，对不对？平安无事，就是和平，总是。旧约的圣经的内面，迄字沙龙，迄字呢，迄毋是平安无事尔呢。你若看申命记28章1节到14节，遐祝福拢甲合做伙，安尼叫做沙龙啦。啊，所以呢，沙龙嘛，包括安怎事业兴旺，事业兴旺，用咱的话来讲，就是迄个做啥？迄个做五谷丰收啦，陆续兴旺啦，就是即款的。行通成功等等，这叫做沙龙。啊，要安怎得到沙龙？伫这个所在，伫迄个做迄个菲律宾啊。你加入台迄段圣经的内面，都有在提起啊，祝福、沙龙，这祝福啊，甲什么话有关系？甲上帝祝福有关系，啊，所以伫加入台迄个所在讲安怎？因为信耶稣来得到称作义，那。这段圣经，咱就爱看迄个做啥？创世纪15章，创世纪15章6节迄个所在。啊，咱若对1节到5节迄个甲看，阿伯拉罕年老啊，食到7老8老啊，连一只家纸嘛无。耶和华甲伊讲，我要赐你安那子孙济济等等啊，哪像画一张大饼。踮天顶咧，互伊空的款啊！伫迄个所在，咱若斟酌看圣经遐，就爱真注意。别为这圣经译做阿伯拉罕信耶稣，耶和华就称伊做义。这是罗马字的翻译，把个牧师的翻译，这意译。原文的所在，甲汉文好啊，本用了较好。耶和华伊信耶和华，就算这个做义，这个是咧指啥？原文的圣经伫迄所在，就是阴性名词。前后甲看都无阴性名词，所以伫希伯来语的内面，就是咧讲安怎？耶和华对摩西所讲应允的话。摩西阿伯拉罕呢，全盘接受，这个叫做信，安尼叫做信。所以呢，信阿伯拉罕信耶和华，耶和华算这个做义，就是算伊对耶和华迄款完全接纳。上帝话全盘接受，这个态度叫做啥？叫做
因为用这个来算阿伯拉罕的义，所以伫这个所在，咱就爱会记住。照旧约的圣经呢，称作义是人对耶和华的话全部接受的意思。这款的态度，耶和华算这个做义。所以呢，阿伯拉罕会做错误啊未？阿伯拉罕，甲咱共款，原来会做错误。你若看出来创世纪20章有无？阿伯拉罕为着顾家己的性命，安怎袂某做大舅啊？有迄个记录啊，这咱拢识啊。伫这个所在，真要紧的一项，讲旧约的福音，耶稣基督的福音，就是安怎？已经启示阿伯拉罕讲，万百姓要因为你得到福气，万百姓要因为你得到福气。遮咱就看到啥？创世纪12章1节到4节，遮咱大家拢熟悉。可能咧拢读咧，背伫脚只边，毋知影意思。来，我小可说明一下。阿伯拉罕，上帝人伫世间要做代志，无上帝袂使，无上帝袂做袂成。总是呢，上帝要伫世间做工呢，上帝要伫世间做工，伊嘛就爱安怎？爱人甲伊合作。圣经就是安尼写的啊。所以伫这个所在呢，耶和华经阿伯拉罕安怎？离开本地本族老爸家，离开原来的所在啦。这真自然啦，即摆咱高三有无？好，老人读咱一中，这一流的学校，高三毕业了，佮对高一读起好无？那安尼就厉害，精神病院啊！一定安怎？若毋是去城大，就走去其他的所在进一级。信仰嘛是安尼，对耶和华开始就是啥？看耶和华安怎讲，安怎行，照耶和华的指示去行。所以耶和华讲要互你得到迦南地。第一项，佮来安怎？佮来第二项，要互你成做大国。若大国就迄边上大的有无？14亿个上大的罗马参团，无较大。大国什么意思？大国就是这头壳一流的，以色列有无？迄嘛头壳一流的，台人你毋通家看轻呢。今仔日台湾有代志，就是世界有代志呢。咱的程度已经悬到是全世界拢咧注意啊呢。这是毋是上帝祝福？真正是上帝祝福。头壳毋是算人坐就用，头壳好厉害，但是佮来讲安怎？你要真做人的祝福，佮过去就是安怎？互你的名做大。伫遮的意思就是讲安怎？中国有做世界的祝福啊无？无啊！去到地，大家话要惊死啊！放假赛有生计两个无啊！若台湾呢？台湾 can help 有无？咱有照道理在行呢，就是安尼，真做人的祝福，毋是真做人的咒诅。安尼世界才有前途嘛，所以这叫做大名。亲像耶稣在讲的，我去，咱特别教会拄啊，我一个学生去就任啦，就任了。就任的中间讲，就爱叫人去免礼啦，点着我，因为伊是我的学生我就去免礼是我甲因讲，恁遮长老，遮拢是长期的迄落做啥？伊主管，
6日伫将机化起化倒，患者的性命伫你的手内，哪方便呢？礼拜日来教会，屈会落袂？我问恁会袂？我唔敢应，会袂？咱医生会啦，大部分袂啦。我甲因讲，我教恁一步，你若6日的中间看遐个来，互你医的人做耶稣的破病人、艰苦人，乞食嘛共款，做耶稣的化身。礼拜日来教会一定乖乖乖，对不对？嘿，第二张了嘛赞成呢，讲我讲了对呢，4天后牧师关了了。所以呢，迄叫做毋捌道理啦。捌道理就是知影了，搁甲行出来，安尼才算做捌啦。啊，若毋是安尼，就转发离赛人啊，对毋对？所以伫这个所在，过来，祝福你的，我要祝福伊；咒诅你的，我要咒诅伊。嘿，犹太人咧注解遮，拢注解到遮。啊，咱伫读圣经嘛，常常安尼，对我有利的拢红笔直直画，医生放的拢无读。上要紧的，就是最后迄段。万百地上万族要因为你得到福气，安尼才会安怎？安尼才会真正造福人群啊！换一句话讲，信徒一切的成就就是上帝的祝福。祝福的目的就是要互遐未受祝福的人，因为咱得到福气。耶稣来世间就是要做这项大工课。啊，今仔日咱拄啊是安怎？中国俄罗斯，这就是安怎？成王败寇的理念，成王败寇。中国的历史就是安尼写的，敢毋是？天下大乱，啊，就罗马头有武力的来做霸的赢做皇帝，啊，做皇帝了，这无路用的读册人就去甲伊。讲好话啊，得到关系，来是正平上无平安，因为伊安怎？伊落悬了，人拢要甲变。落悬的人，成王的人，话要惊是惊人变，无成王的，踮仔咧等。你若无落来，阮拢无前途，拢无机会啊，对毋对？所以想尽办法要甲演练落来。中国历史就是安尼写的，各位，今仔日就是文明的战争啦，成王败寇的理念的信仰甲啥？因为你得到福气的这款的精神武力啦，耶稣的精神，啊，这要对抗，汉定同讲安怎？冷战以后，就是两个文明的对冲啦，啊，拄啊今仔日实现。各位，丢了教会，咱今仔日伫即面对咱是自由世界甲极端世界对冲的战况，而且咱要用什么？咱要用1万百姓，因为你得到福气，这款的精神，亲像耶稣十字架就是牺牲奉献，咱就是要用这款的物件，互咱台湾人。啊，搁过，互全世界的人看到，咱是互地上万族，因为咱得到福气的。啊，所以伫遮呢，最后伫迄个说以赛亚19章迄个，以赛亚19章迄个所在，讲安怎？埃及、亚述、以色列这世仇。啊，总是伫迄个所在讲安那，有一日，大家要三甲敬拜上帝，安怎做好的朋友？各位，咱伫拍拼，都是有这个万百姓，因为你得到福气，最后迄个景象。啊，请咱三甲来祈祷。神的主，感谢你的听堂，互阮伫遮善事。
你的话。主求你帮助阮，伫阮伫纪念玉山新人院的时，阮会反省阮家己，对你来得到快乐，互阮伫世间会互万百姓，因为阮得到福气。奉主的名祈祷，阿门。咱真感谢